And queen takes f3. Oh! What is going on? Oh, this is going to be a fortress. I just don't see any hopes at all. This is very easy. Just rook back and forth. Taking chess to the next level. Wow. Wow. Wow, yeah. Nothing else to say. Wow. Creating the future of the sport. Introducing the Champions Chess Tour. 10 months, 10 tournaments. The world's best players online and on TV. And queen take. Let's take someone with a random account, with a random name. That just seems attractive. Play live online against the world's top chess players while they stream their thoughts live. As a Chess24 premium member, seize the chance to have your moment of fame. Get a peek inside their lives with question and answer sessions, in-depth teaching, analysis, and interviews. The Champions Chess Tour, with countless accompanying events, is happening now. Tune in on Chess24.
Hello, everyone. Today, the banter begins with me and my friend Gu Xiaobing. So I think it's better to invite us with 5 minutes plus 3 seconds, so we have enough time to think. Okay, so now let's start first one. Now I was the head. I'm the brain, and she's the hand. Toba, Bing, upon. Okay, let's start. Yeah. A night. Bishop. Okay, King. You can see that this one. So then this is you, right? Okay, pawn. What? Just what? Huh? 要悠着点吗？ 我的鼠标放在哪儿？ 你能看到吗？ Okay, pawn, pawn. 我看不到。 好，那就行。 Bishop. Mm-hmm. 配合的还行啊。 还行，上第五，是上第五吧？ 零嘞？ 没有，上F5。 哦。 是当第四一五那个棋走一盘啊？ 好好好，行。 他不会的，果然是你牵过来。 第四是不是有这么下的吧？ 第四没有吧，这个时候第四他象吃呢。 哎，我怎么记得象吃是不是马吃完象击五的样子？ 哦，可能是有， 第六F4。 好像。对。没关系，我 100% 的相信你。 Now I think F5 is the only move for black. Ah, it takes the pawn. Rook. Queen. King. It's fantastic work for Bishop. Only thing I need to do is waiting for your order. Shangba, Bishop. 上了，是这个吗？是。好。OK。Play like Dubov。你看过那个吗？Dubov他压进去，就是类似。嗯。他很野。嗯。当时完全不一样。Knight。这都不吃，太怂了。 是哪个？他只能吃象啊。哦，他刚才吃象就冰吃是吧？嗯，这个。来吧。Knight. Knight, which knight? Okay, I try to play solid.
try to use my old pieces. Night. Jinama. A night. Song. 对吗？ 对吗？ 我们能讨论吗？ 刚才你是想砍H7吗？ Queen. Okay. 可以吗？ 啊， Knight. 是不是很有风格？ In our style. 啊， Queen. hold不住的想笑， 还不错。你说了耶。然后现在呢，我点new game吗？还是在关了？你再邀请一个，你再接受一个邀请。接受一个邀请是吧？好。还是三家。喂，听得见吗？我要接受一个2107的，OK吗？ 嘿，你再接受一个呀？好，我刚在。好，好。OK。好。Night。 人给我好幸福啊，吓得好开心。 Night. night. 都不会. Pawn. Bishop. 显得自己谱很熟的样子。King。 我不会扑了。你呀。嗯。砰。想的是同一步吗？ 嗯，Bishop， 时间，笑到后面我们俩可能会有来不及说。 是不是啊？三加二，如果太紧张了，哎呀 ，night，
queen. So far, the opponent played very well. Very well? Are you sure? But we're very confident. Look. Very solid. So far, our cooperation is quite good.龙哥，这盘棋我怎么感觉有点虚呢？虚不虚？胖。好大的难度啊！OK。是这个吗？你听得见我说话吗？仁哥，Bishop。Hi, Dean, can you hear me?丁丁人 ，Night， 你听得见我说话吗 ？Night， we seems disconnected somehow。I can hear he's older, but we cannot chat anymore. I don't know. Oh, sorry. My fault. Bishop. Pawn. Not so good. Yeah. Can you hear me, 丁立人? Sorry, I didn't hear. Bishop. King. Rook. 你自己下吧，时间不多了。OK. You 听得见我说话吗？仁哥。
still well fighting. I cannot hear you, Deniran.你听得见我说话吗？Can I send a wait? Can I contact him? Ding Li Ren? Yeah, he got disconnected, I guess. Deniran, you cannot hear me anymore, right? 能听见吗？ No. 仁哥。为什么不说话呀？啊？你要不？音频关一下再重开。我吗 ？OK。OK, I restarted. Can you hear me? Hi, Vanessa. Hi. 丁立人 can you hear me? Hi.一直听不见我，然后我就自言自语，我也很奇怪，我也有一点着急。OK, another game. OK, let me, one,
8 something. Okay, let's go. But he's not there. Yeah. Where is our opponent? Oh, right. Okay. Pong. Knight. Pong. Pong. 我好怕象棋舞啊。没有。没打，让我知道了，问一问 Bishop。他很显然应该走向G5吧？为什么你希望他走向G5 Bishop？ King。Knight。Pong. 现在听得到我说话的是不是？可以可以，对。Okay. All right. Let me think. Which rook? There is two rooks. Is this one? 都可以，都可以。Okay.Both are fine. Knight. Rook.做啥 Rook 也是我去了原来别去了干嘛不是吗不是你说的 Rook 吗 Rook 对对但别去了、okay. 好吧对对我没有准备砍是这里吗对对对啊，计划一下倒一倒吗倒个边你这去了没补偿啊我没有想砍我想走 GC5 的。后来一看不对、啊、这条横线过不来我没有想砍没有想砍。哦。Knight。Rook. Rook.不知道去哪里了，还回原位啊？对，对啊，守住啊，嗯。嗯Queen 时间有点紧嗯暂时很稳想一下吧
气很稳。Rook.好像不对，没有对的是这个，是吗？是这个，不是这D8 吗？你想走这儿啊？没有这个。Knight. Knight. OK. 你住了。可以。你下一盘一定得找五加三的，三加二太快了。嗯，他们没听见，没有人要求五加三，全是三加。对，网友们喜欢三加二。So it's better.Fight us with 5 minutes plus 3 seconds. Hi, Ding. Our move. Hi. Okay, Pong. Our move. Oh, no, thank you. Pong.嗯，小外甥。哪个胖啊？开个空，开个窗户。哦，好，听懂了。时间，踢来了。对，我走棋了。啊，你走棋，你走。我想马 C 四的，可以的。没看见，听哈。你走啊，你走。好，我时间不够了，我自己走了啊。啊、你看，你看，你踢吧踢吧，可以。Okay, let's try to find someone with 5 minutes. 就像最上面那个。我哎，有看到一个五加三的来了，终于可以稍微动点脑子。有没有机会下一盘滚度呢？为什么不走棋啊？不知道啊。哎，是你，是你那个断线了吗？是吗？刷新一下。好。没有，我这还是显示他没走棋。嗯。哎，你那儿显示看到他走棋了吗？没有啊。我这儿也没有。什么意思啊 ？Where is our opponent？ 那要不你 abort？ OK， abort， 重找一个吧。嗯。看 ，OK， 好难找五加三，哎，五加二的也行，二幺可以，好，五加二可以，嗯，哎 ，OK， 对，好，好 ，Night， 不会吗 ，C 三？啊、哦，你这是走马吊？我走一五。那没事。哦。嗯，好。必修。好。
这棋能不能走短一位啊？他吃，然后马 b 三吃回来。也可以啊。可以。那长一位。啊。你想长一位吗？可以啊，来啊。那 queen。对。那我不知道好不好。是。有你在呢。刚才他们传一位就攻不起来，对方下的很好，对吗？对，我觉得他们下的不错。Knight。哦，Bishop。文哥，到现在为止我猜的还行吗？可以啊，嗯。哦。对，我也想抢第二，枪四马夫居第一后卫五。嗯。你走棋。King， 说了。哦，你说了 ，sorry， 我没听到。这个棋要怎么干啊？待会儿弓就拉上来了。好，像这三架上去，是不是？啊，可确实可以想一想这个，他都开始想了。我家，这是我们下的第一盘五分钟的棋，可以 H 四、H 五、H 六。嗯。H 四不知道好不好。啊、oh, ，Bishop， 去哪里呀、啊？嗯，不是你说去 C 三？哎呦我靠 ！F 四，没事，我还有一只 Bishop， 放心，我可以走别的 Bishop 了啊。他也要长一位，干不起来。King， 我不知道怎么说。我也觉得先 B 一个比较好。Rook， 可以马 G 五踢一踢的，像 F 四上不去。这发。嗯。没有叫一些中国网友来观战，没有。今年这比赛的或者这活动热度的没有，因为根本没直播。嗯，想一想吧。嗯，没事。这下子可以啊，这是。啊 ，Bishop。我压力很大 ，Which Bishop？
我按照我的想法走了。吃啊，我本来有点想走象 C3， 然后象 E5 没有用是吧？碰。Knight。是这儿吗？哦，你想走马 G 五、马 E 五是不是？嗯。哦 ，sorry， 哦，没看到。哎呀，多好的机会嘛！马 G 五、马 E 五，哎，拉了这个。听到他的声音吗？对。经常过来。窗外吗？对，楼下。啊，楼下。这个点，楼下。下的很好啊。嗯 ，Bishop。哎，我怎么走不了子啊？Queen。他后卫全吃进来。这棋摆的好一点吗？没好，真的吗？一点儿没有。哇，真是。Knight 是吗？你说的。嗯。我好考验我 Knight 可以去哪儿啊？任哥不知道走什么了。马 G 五吧。好。傻了，但是这也不是特别重要。嗯，我也不是太好了，这只也就只有我也不知道好问题。GF8 然后呢？后一次啊，后一次吧。刚才后 B5 哦，后 A4， 我靠，这也行。Knight 送菜啊。OK。Queen。刚才那个棋后 A 四马 B 五有没有机会干进去啊？有可能，但也得先走马 G 五，不然他马一四对了之后，哦，就子立位，不太好。你没说话，我走马了，这肯定走马。哦，嗯，Knight 为什么不用锯齿 ？Why not? With the rook.It's the same bishop at c5. Oh, okay. So that we can eat one more pawn. Knight. Oh. Pawn.应该先出呢 ，Rook， 所谓吧 ，Rook， 爬楼梯，哎呀，
Yeah. Oh, sorry. Yeah. 然后呢? King. 你举一八，刚才想说话。King. 你下吧，还是好一点。好。是。时间紧了，我自己走了。看你新手下怪棋什么心情啊？别淘气！哎呀，走什么 ？A 四。哦，对，好，下一步。杀他。嗯，亚美莎，第七还是第八？对了，吃了呗，他就不一样。哎呀，没看见，我现在什么都看不见，还是我赢得更爽一点。B 六 ，mate 了吗？没，你得走啊。走哪儿 ？OK。都行一。啊，现在可以了。mate 了。哎，没有。B 七可以。B 八点上。OK。哇。有惊无险的要看。OK, wonderful. Risky. But it was fun. 五加三有二四的感吗？嗯，下一盘吧，来吧。好，我来了，二四六二的。嗯。去问下晚要不我来。哎。我接受了，我选了，咱们加上 OK。来喽。好。嗯，必须。听。好。Pong. Pong. 对吗？嗯，我觉得 CD 直接吃，那可以。匕首直接吃。这慢下不是你的风格呀、啊。这个小 F 四只能这样啊。不只能 Win Knight。扑不出去啊！可以 CD 吃马 C 六，然后可能 E 五扑。哦。来，慢下。碰。不会了。啊，你是想走 A 六是不是？嗯。啊，下一步也行。碰。我以前是走象 A 六对了，然后马 A 六马 C 七这样回来。啊！但是很不喜他 A 四象 B 五这种。对啊，
孤鹰就下流孤神，还是应该别 B6， 就是我觉得 CD、OK， 知道了，解决这盘。嗯，Queen。是去这儿吗？我不确定。嗯嗯，对。这个局面我其实很不喜欢，我学习要开始听指令了。我也不太喜欢，我感觉起不来，B5, 是吧？对，他6 B5 6 B7 嗯 ，OK。嗯 ，Bishop。嗯 ，B5 得起来，然后把 D5 顶上去是吧？嗯。是局面型棋手吧？真难受了。嗯 ，Queen。这局面还好吧？嗯，对，差不多。Rook。那暂时不好冲，冲不起来。现在他也不知道走什么，你知道？对，他该走走了。他走车，我们就可以冲了吗？嗯。哎。嗯。OK， 胖。胖。下面可以马 D5， 我最喜欢的这个布局当中最喜欢的一步棋。OK， Knight。OK， good。这个，能攻能守。对。不会被这儿赶走。他在这儿感觉得到了全世界。站在了山巅，是吧？对，就是那个感觉。Knight， 马 B 六上不去，马 F 六吗？对呀、啊，对呀、啊 okay. 嗯，马六，嗯 ，Bishop， 这样正好把一骑兵护住了啊。嗯。你说话了吗？啊，没说话。Bishop，Bishop，OK、嗯。
看不出来下面能干什么，但是他好像也不能干什么。对，预防一下，真的就这个是 very beautiful position, but how to make a progress? So yeah, a rook.Bad idea. Mabio? My son? No worry. Bishop again. Bishop. Which one?Very testing. This one? 我想走向 F6. Oh. Pong. Okay. 走什么 ？Pong. 对，我想向 F6 马 S3 B4. 对对对。我光想着，我也看到 B4 了，但是我。我想来回走了好几步，所以思维盲区就不想再往上走了。这局我们应该也这样不唱。好了吧，稍微好一点，就这个。他兵形破坏了，就 CB。下一次连续走有没有？Rook. Rook. 嗯。I try my best.、嗯、是这个吗？对对。B C 实在是觉得太稳了。嗯。他的后 C 四，然后呢？Good night.只有一个地方了吧？嗯 ，Bishop。是不是像第七到 F 五好一点？没有，可以。嗯 ，Knight。Knight。Good。Knight。Yeah。我们战胜了，还没有。哎，你我们这个对手用的你的头像，你看见了没有？对，我好像见你的粉丝哎。每次好多朋友，是吗 ？Night 啊、哦。Night。嗯 ，Bishop。Yeah, finally.I'm coming back to G7 again. Okay. Knight. Yeah, I'm not sure. It's a Queen. What's up? Rook.像 F8 我感觉就 Knight Knight Oh Nice 吓我一跳耶、yeah, 还可以啊，下的不错，可以，不错，这盘下的还行啊，学了不止、嗯、长了信心你再来一盘吧、哦、再来一盘吧，
好，我再来一盘啊，我找一个，但是没有五加三的，只有五分钟包干的。别包干，包平了。啊，那没有三加二，那就三加二。二五的这个。那我挑一个二五的三加二啊。嗯，好。Let's go。有 Knight， 有来了。Pawn， 这也是土耳其的人啊。Bishop， King， Pawn， Pawn。Night， 这个谱还贼熟，可以考验一下。哦，这个不会。Oh. Night，Night。OK，Which night？胖是跳马F4吗？嗯 ，Knight。Knight。为什么不上E5？哦，我觉得C5挺好啊。哎呦，E5。有兵吃让去。嗯，碰。整个有没有？哇！这个 ，night。哟，哦，没得吃，得兵了。还要棋。我刚刚那个棋有没有可能 G5 H5 G4就那样推下去啊？如果他不冲E5下 F1 的话。对啊，胖。时间。你走起。Bishop。他是不是开？他怎么都不用时间，才用了十秒到现在。然后他没看见，但是也就硬着头皮下了。好，这，哎，这就不可能。我都不好意思呀，还是你说吧，走什么 ？OK，Queen，Queen。OK。Yeah, opponent is blinded. Yeah.He intend to play Queen C4, then we are going to play E4, and I think Black is slightly better. But now we're just I'm just playing myself. And how to proceed? Rook. Okay. Rook. All right. 这走什么位置？Rook. Queen.Still, we didn't win this game yet. Queen. 很俗吧，这个。Rook. King， 这个时候感觉就应该走 B2 啊，虽然这个局面优势很，
类似的局面。 用迟一点。 following 那个 link 是吧？ Yeah, now I will be hands and she will be brain. Hi, Vanessa, are you here? Vanessa? Okay, so now he will be the hand and I will be the brain. Okay. Yeah, can you see me again? All right. Yeah, I clicked. Oh. Yeah, Tiger Digger, right? Okay. 我已经进来了，仁哥，那我要开始了，献丑了。好，来，你挑战，你挑战。2200分。好。OK，你start。哎，我看不见啊，看到了，好。没事。你看说。啊，我们是白棋是吗？我这显示黑棋。对对。胖。看见了吗？ 看见了，但我这显示的我是黑的，没关系啊，胖，不是，我这就是看到的是黑棋，我知道我们是白的，胖，啊，我不会义务，我只会一点，没关系，哦，刷新完，现在是空白棋盘，哦，好了，Knight。 I don't know this variation, but I just try my bishop. Yes. 我想说直觉, intuition, 是不是? 好像是。 King. King. 然后下面怎么走, 一点都不会了。 什么? 用完了走后一样。 Yeah. I don't understand, but let's fight. And we are going to challenge the century immediately. Knight. 好像不是好棋啊。 我想先 DC 马C5 马B3 马C6 象E3 这样先手，主要是他现在有 DC 我没看到，走说完马才看到他 DC 池啊。对，哎，Knight，哦，啊，Knight，我想想。 Rook. Rook. 好像还是那样下幸福。Bishop. 想怎么把 B5 好像。相信直觉。OK, OK.
Bishop. Okay. 我就是 make sure you're hearing. Okay. 我知道你在想什么。 你想用我的后B6上怎么办？ 我应该走后B3是不是？ 没有，我也不知道走什么。 可以。 有点紧张，换一换。 Night. B5不好吗？ 没用是吧？ C5吧。 Bishop. Rook. Queen. Okay, 他马吃回去，然后呢，象A4是吗？象A4，我没看见。砍不动啊，怕。 对吗？我觉得不好，但走什么好吗？我不知道，但我觉得这F4一般不好。是吗？那怎么保一五兵呢？要么上后，要么反正一种，没什么，继续。我紧张，人格不知道走什么了，亏。 瞎说了，开始。Bishop， 我下吧，我没时间了。 果然是地锁啊，没用啊，还是好啊，他这也有两张，哦，赢了，云哥这种棋不冲 F5是吗？F5不好，哦，F4不好，对，我觉得不好， F4因为很慢，前面马D4马C6战术没看见，对，再来一个，要是有五分钟的就找五分钟的，稍微给我一点时间。<笑>
Is there any 5+3? I need time. Can you arrange some 5+3?那就先接着我先讲好，本来好像2500，2500的胖，来，进入一分钟你就自己来了，我靠，这什么胖，不会胖，半分钟，好，胖。Bishop. Pawn. Knight. Pawn. Knight. King. Bishop. 你要等他E5就冲来吃5的，就再也不冲。 F5顶他行不行？ 不行吧，G5胖，是不是H6啊，真的。 Oh, sorry. 没事，胖就好，胖一下就很多人。 是的。 有时候，对，我紧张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张嘴就说哪个字母熟悉就哪个。Knight， 有很多选择了现在。对，满地，好亮。嗯。 下一次我们可以挑战一下二期的。好，纠结两次。<笑>我再刻苦2个月。我说接下去啊，就是说、接下去就来一盘。OK， Rook。 对啊，我先下这盘。好。我刚想说 C3， 我也不知道做什么。 Knight， 不知道好不好？可以。 我靠！Knight， 啊？Knight，
Knight. Pawn. Yeah. 爽，这太爽了，是不是很爽？连续连环踢，连续线，对，他怎么那么丑啊？这个是啊，二五六三呢，我好有信心了，突然之间。 我的快棋特别臭，我就没下过快棋比赛。啊，我觉得你有三手还可以。什么还可以？有时间的时候。是吗？对啊，就是有时间的时候还行，然后时间一紧，我就什么都看不见，熟练度不够。好，这个2762的。来啦。这个人。真的好。来，try。 我自己下是吗？好，半分钟之内。啊，半分钟之内，可以一分钟啊，这个分太高了。你说？啊，胖胖胖胖，一分钟之内你自己下啊，胖啊，knight，我靠，我不知道拿到该做什么，knight，没事，我可以说一个knight。 Bishop, 自己来吧。OK。没有。Knight, Knight。King。 All right. Bishop. 可以。Pawn. Rook. Pawn. Pawn. 是不是胖？我说了胖，忘谱了。现在，Bishop，我也不知道走什么了。可以啊。你选一个吧。胖或者Bishop。 什么？ H6 了，啊！现在我们走棋啊？对啊，他 H6 该你了。他没有，我这只看到后 C6。下不上 H6 了。啊，那就胖吧。什么？ F3 不是吗？不走。上 F3 H6 了已经。啊，我这里没有更新，我这里没有。刷新一下。啊，那你先走两步吧，我刷新一下。好啊，好。 嗯，啊，浪费了好多时间，我没有看到，我这儿没显示下 F3 这步棋都。哦，我看到马第二了。Queen， 啊，你下吧。你下，你下呗。好，你来了。OK。 极其不擅长这种黏糊糊的，非常黏糊糊的。你了，胖。Knight， Bishop。 Knight. <笑>你下这个变化的吗？下。我不下。我以为像一二你会走向G5。 那个棋，那比起来是象一三好，有力度一点。嗯、
这象棋三好不了，实际上。嗯，还可以好一点，克拉一下。他还没走棋，对不对？没有 GD1， 我刚刚提前点了。我知道他还没有走 GD1， 还没有。Knight。我说了 Knight， 你听见了没有 ？OK。我不是很确定。马 B 六呢？Look， 哦，他还可以去 C 七，哎呀，嗯，没有看到，Look， Bishop， 我这个残局我太不善了，我可能走的太丑了。哥救我，一点都不会 ，Knight。嗯，想一想。这期我们差吗？嗯。差不多吧，不差。King。King。King。胖，胖，King， Bishop， 他满足于跟你和一盘，胖。胖，哎呀，这来回走向了哈，下面就 Bishop Bishop Bishop， 提出和棋，他提出和棋，啊，那就和了吧。OK， 满足于给你和。没看到，没有，怎么站起？这盘棋，这盘棋他。GD7 下去之前，他后吃 C2 GD2 能好一点吗？没有没有没有，好不了，好不了是吧 ？OK， last one 吗 ？OK， last one， 来 ，No five plus three， 好想下一盘五加三，这是锻炼了我的三加二的技能。那三加二吧，好，二六，六吧，我今天二五、二四、二五、二六、二七都下了，嗯，最后来一盘，哎 ，Knight， 人哥终于用这种方式，我靠，胖，不会啊，胖。Knight， 走成正统的形状。胖，耶，好啦，没有啊，差不多吧，吃了吃马 F 三呗。这种马 C 三下的多吗？现在不多。Bishop。
Okay. Queen.结构还不错吧？可以啊。So far, so good. 等一位。等一位 ，Rook 不会了，就凭着感觉。好像还要解决一下我的白鸽象的问题，是不是？嗯，但是不好解决。嗯。挺好的。后 C 七回来 B 六这样好吗？哦。我靠。胖。交给你了，至于是哪个胖、异地吃不好吗？没用是吧？像 C 五七，像 C 五后 B 六什么的，那不行。像 C 五打一，有可能。差不多，他可能会 F 一，我感觉。然后就异地了。刚才异地，我想吃完马一，哎，异地，异地他马第五呀。哦。哦，马丢，我现在可以一叠胖。嗯，对，你马第五，马不留下就要吃回来。嗯。有，我想稍微看一下啊。Bishop。哇，你窗外摩托车好狂野。Night。直觉型棋手。可以。是吧？嗯，好棋。我一开始看马一五，我感觉马第四更好。是啊，马第四直接踢傻了。对，应该上一换的。Knight， 哦、oh, ，Queen，Sorry， 啊，可以可以可以，这不能算，没得起 ，Knight， Night， 爽不爽？可以。拼了啊 ，Rook！ 啊，想一想，我操！我靠！应该没事吧？
我来看一下是不是你自己下吧30秒哦哦没事马将军想吃麻饭哦不行可以走Night, not work. Okay. 哇，相机三，爽啊！先打一下。没想到呀，好赢啊！怎么赢啊？上完呗啊，不行，哎，我 B 五先对呗。时间注意啊！哇，清楚，清楚，耶、yeah. 啊！啊，什么呀？哇！不甘心啊！什么？什么？好。Yeah, we are doing great job. 快。Okay, 还可以、啊。That's all today. Yeah. Yes. Right.Okay, looking forward next time. Yes, maybe next time. Okay, bye-bye.